Hello， 欢迎大家来到肉姐的美食频道。今天吃的是这些，当当。一份肉末浇茄子，肉我选的是牛肉，然后这个茄子实际我才整了2根，这个茄子就是一裹上淀粉呐，就特别出数，就显得很多，其实没多少，才2根茄子。哎呀妈，这个老好吃了，我记得我之前做过。着急吃啊！哇，这个吧不能浇太多，如果浇太多的话，茄子就不会太酥了，得抓紧时间吃。我现在吃这个状态，茄子还是酥的呢。哇！好吃。这个茄子吧没啥研究，主要就是靠顶这个肉末，吃着吃着这个肉末就掉下去了。哇，茄子一过油真太好吃了。这是酱油炒饭。我炒这个肉馅的时候，把炸茄子剩的那种小油渣也放到里边了，要不然浪费了。就这种油渣，真香真香。给你匀点，雨露均沾。整点小秸秆，这个也是偏甜口的。这个秸秆有的时候，有的家做的就是咸的，有的家就是做甜的。反正香辣白的和秸秆，我爱吃甜的。哇！哇，真是特别好吃。就这个菜我做的时候，可能调机器啊、调角度啊，可能会耽误一些事儿。如果你要是正常操作的话，15分钟之内就会完成。这个特别好炸，也不用复炸。然后肉馅你可以提前用葱姜啊、什么料酒啊给它煨一下。我这个没有，就是直接搁的那个撒的调料。你也可以提前给它腌制完之后，你就不用搁啥了。就像调饺馅似的，回头勾个芡就可以了。这是什么？猕猴桃汁儿。哇！
就是先搁中间吃，吃到两边的时候呢，就把这个卤子往旁边扒拉扒拉。这个你就光吃它，不吃饭都行。妈，太香了！这把贪心一回，满满的肉馅儿。我这个做的时候吧，就为了看着好看一点，讲究了一下，把这个给它摆了个花盘儿。实际你们就零散的那样放也可以。就这菜儿，你要是来人去且啥的，招待人啥的，拿上来一瞅多有派头子。看是不是吃到最后这茄子跟这肉馅是成比例的？外层的这个茄子特别酥。
OK， 本期视频到这就结束了，我们下期再见吧，拜拜。